新加坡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张子丹。农历新年快到了，我祝大家兔年生活幸福，恭喜恭喜。喝了这碗断义酒，你们杀我不是忘恩，我杀你们不算负义。没想到一个契丹人要用大理的断剑来守护千疮百孔的大宋。我守护的不只是这片土地，更是天下人的正道。